能直接看到底下的礁石。Whoa! Look at that! 小帅似乎看到了鱿鱼，他决定先尝试一下用鱼钩能不能把鱿鱼钓上来。鱿鱼一般都在礁石的周围，这里水流缓慢，盐分比较高，正是鱿鱼喜欢聚集的地方。我们只需要用 1.6到2米的鱼竿，把诱饵放到海水30到50厘米以下，再通过不停摇晃钓竿，这样就可以吸引鱿鱼靠近了。小帅正准备杀死鱿鱼好放到冷藏箱里面，没想到下一秒 Squeak! Don't drop it! What? I just dropped it! Oh, that's not what you do! 鱿鱼虽然是杀死了，但小帅也被墨水喷了一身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过同样的经历，可以在评论区讨论一下。小帅表示他很喜欢吃鱿鱼，但他的朋友们肯定不会只满足于一条鱿鱼，怎么说也得带着屏幕前的大家一起来个线上